知法守法，据理力争，邓红说法。各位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您收看邓红说法，我是罗纪文。今天我们的主讲人专业刑事辩护律师邓红邓律师要和我们谈的是有关于支票诈欺罪。邓律师，我想首先还是我们来解释一下好不好，在这个加州的法律来说啊，他们是怎么样来定义这个支票诈欺罪呢？好的啊，加州刑法470规定的话，任何民众以欺诈为目的，伪造、涂改、传播、提供或使用伪造的支票，或者是在明知支票是伪造的情况之下，当成将这些伪造的支票当成真实的支票来使用的，这些罪行啊行为都构成了伪造支票罪。像您刚刚说的那些好像其实我们也都常见啊，不过比较经常在华人社区里面啊我们会遇到的案例大概是哪些？对，在过去几年的话，我们处理蛮多这类的支票欺诈罪的，包括的话你明知道银行的户头资金不够，或者是银行账户已经关掉了，仍然开出支票给他人使用另外一方面，或者是有一些贪财的人呢，被别人利用了，将一些来路不明的支票存了自己的账户，以后的话在银行拿出钱来赶紧拿走了第三类的话就是说看的支票本来是100块钱的，也会变成10000块钱1000块钱，在涂改里边的数额，或者是收款人的名字，这一类也是属于违法行为。第四类的话就是说roommate 不在，或者是自己的房东不在的情况之下的话，盗用他们的支票，以后仿冒他们签字，以后用这种方法将钱偷出来，这种也是支票的欺诈行为。是，所以我们也不可以小看这个支票的欺诈行为啊。那么如果万一真的犯了这个所谓的支票诈欺罪的话，它有哪些刑罚呢？对，然后检察官的话要收到报案之后呢，可以以重大盗窃罪、二级商业偷窃罪或者蓄意跳票罪这几项罪名来指控这些这些使用支票的人士。当然如果是罪名成立里面的话当事人可以面临16个月到3年的劳刑，并且的话要将所有的损失要全部偿还同时的话这种情形发生的话，如果是不是美国公民还有移民方面的影响。所以我们现在在这个开发支票的时候，或者是我们收到支票的时候，有什么样的注意事项对，第一的话要确定一下子的话，如果你自己银行没有足够的支票的话，没有足够的钱，千万不要开出这个可能会跳票的情形。另外一方面的话，如果朋友要帮忙，要将一些支票来路不明的支票的存进银行的时候，千万要小心，千万不要被别人利用了。好，所以我们不要小看这个支票诈欺这个日常生活中会碰到的，可是呢如果你触法的话呢，当然您就要受罚了。好，非常谢谢邓律师的说明，谢谢您。谢谢观众朋友们您的收看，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邓红律师事务所阵容强大的专业团队为您全力以赴，据理力争。